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这个星期我们要教唱的这首歌呢，是詹雅雯小姐演唱的《情路放我过》。来，咱来看谱。当时这首歌作词作曲嘛是詹雅雯小姐实在真好，也唱而优则写词曲而且词曲都写得这么样的美这么样的好听。来，我们看这首歌，这是一首降一调4拍子的就是一个小节有4拍了4分音符呢当做1拍来这同时呢它的速度是1分钟有107拍107拍。来，我们来看第一个音咪在哪里这个因为我唱有一点高，所以我会给它降 key 来哆哆瑞咪，好，降2个 key 来哆咪咪咪咪咪咪咪，来1 2 3 4咪咪咪咪瑞咪嗦啦嗦咪瑞咪咪咪瑞咪嗦啦嗦咪瑞。我们看谱呢是咪咪咪咪瑞咪，不过呢因为这两个前面的这2个咪呢都要唱所以我们后面的这个延长过去就好，不用唱所以我们要唱咪咪咪瑞咪同时这个咪呢它有一个转音在这里瑞咪爱的亲像，好，来2 3 4，爱的亲像我一生的做停，受着你的山盟海誓老师你唱伤紧啦不要这两句还未唱谱对，来咪瑞哆瑞哆拉嗦咪嗦嗦拉嗦，那个拉要拉长半拍这个嗨谁的嗨呢后面要拉长半拍受着你的山盟海誓海誓如果你这个拉呢因为要拉长半拍，担心自己会抢拍呢，你把这个嗨的尾音它的韵母把它唱出来，海誓刚刚好就都不会抢拍了。来我们看这边歌谱在咪瑞哆瑞哆拉嗦咪嗦嗦拉嗦，这个拉要拉长，有没有？好，唱歌词来，受着你的山盟海誓歌词因为海誓点都较好唱呢好，来我们从头1 2 3 4，爱的亲像我一生的做，受着你的山盟海誓，咪咪咪瑞咪停咪嗦哆啦嗦嗦嗦咪瑞咪瑞哆瑞2 3 4停咪咪咪瑞咪停咪嗦哆啦停嗦嗦嗦咪瑞咪瑞哆瑞2 3 4停，习惯多情习惯欺骗停，请你拢收回。习惯多情习惯欺骗，请你拢收回停，请你这里呢从这个嗦嗦嗦这要跳高8度请你这个轻轻起里就好这个呢嗦呢正好用你请你的尾音我们刚刚跟这个嗨一样用它的韵母来把它拉长过去，刚刚好。请你拢收回3 4停，哆哆哆瑞哆瑞咪2 3 4停，哆哆哆瑞哆瑞咪2 3 4停。来，我们看一下这个音的目睭的音，大家念一下，音要闭口，对不对？对。音伫目睭诶，搁一摆，音伫目睭诶，停，瑞咪瑞哆啦嗦嗦2 3 4停，瑞咪瑞哆啦嗦嗦2 3 4停，目屎无停过。目屎无停过2 3 4停，哆哆哆啦嗦嗦咪
嗦咪嗦啦嗦啦哆二三，1 2 3 4，好，免你爱我，闭口音哈，吼哇主油的尾音是什么？它的韵母是什么？油，所以是个乌啊。后面连接的这些音呢，滑音、转音这3个音，你就后面这2个就唱乌的油杯啊，这样就拉带过去就可以了。来，哆哆哆啦嗦嗦咪叮，嗦咪嗦啦嗦啦哆2 3 1 2 3 4，来，我们唱歌词来听，免你爱我。我自由飞，1 2 3 4停，免你爱我停，我自由飞，2 3 1 2 3 4停。好，唱到这里主歌就唱完了，接下去呢就副歌了。来，我们把主歌连起来唱。爱你亲像我一生的罪，受着你的山盟海誓，习惯多情，习惯欺骗，请你拢收回。停，饮伫目睭的2 3 4停，目屎无停过2 3 4停，免你爱我。我自由飞，2 3 1 2 3 4停。好，接下来呢就副歌了哈。副歌这个为虾米啊？为虾米？它要在第2拍的后半拍，所以有没有停停为啊？停停哆瑞，停停哆瑞，哎，这样停哆瑞。停，哆瑞，哎，这个哆瑞要这么快哈，哆瑞，然后这个要拉长半拍，后半拍才唱瑞瑞哈，哆瑞瑞瑞，哆瑞，停停哆瑞瑞瑞，来，我们看一下哈，来副歌来停。哆瑞瑞瑞瑞咪瑞哆瑞哆瑞嗦咪，1 2 3 4停。好，为虾米？再来一次来。为虾米伫你的心肝底？1 2 3 4停。好，过一摆来。为伊虾米？为因为后其实为只有半拍很快，可是后面还有一个延长的半拍哈，所以你就把它的这个韵母为唱出来就对了。为虾米伫你的心肝底？1 2 3 4停。好，这边呢，我唔是也是一样，停要再停半拍才咪嗦，咪嗦嗦咪瑞哆哆啦哒咪瑞咪瑞瑞。停停，哎呀，这个地方呢，他写变奏，为什么？我们开宗明义就讲了，这首歌是4拍子的，可是呢，到了这个地方，它变成2拍，所以我们说它变节奏，原本是4拍，对不对啊？变成2拍。同时呢，我们这首歌的这个配乐的地方，它这里正好打鼓，咚咚，所以呢，我们等一下会数1 2，有2拍嘛哈。来，我们从这个为虾米这里来1。为虾米伫你的心肝底？1 2 3 4停。我不是为了彼个，我不是为了彼个。停停，来，我不是来，我不是。为了彼个，停停，到这里呢，咚咚，有没有哈？如果我们去看 MV， 这个地方呢，他就打鼓敲了2声咚咚啊。好，唱到这边呢，我们要换一页了哈。这个曲子比较长，我们要换一页来。来，我们看这里，嗦那嗦咪。
嗦拉嗦咪，嗦一拍，拉嗦咪也是一拍，但是还要再拉长一拍啊。嗦拉嗦咪咪，咪瑞哆哆，哎。如果大家呢怕这个唱起来哈，怎么唱啊？虽然听粤语老师唱啊，那自己跟着唱的时候就会觉得怪怪的。我们就把每个字都唱出来，嗦拉嗦咪咪咪咪咪瑞哆哆哆哆瑞哆瑞哆拉拉哆拉拉嗦咪嗦二三，好来，嗦拉嗦咪咪咪咪瑞哆哆哆哆瑞哆瑞哆拉拉哆拉。拉嗦咪嗦二三，好来，我们唱词啊，唱副。呼心诶，呼心诶啊，心那不是要闭口吗？你再把后面这个延长的这些音呢，你就就对了哈。呼心诶人啊，毋捌讲一句离开欠我的话。好，过一摆来。有心的人啊，毋捌讲一句离开欠我的话。二三，再一次来。有心的人啊，毋捌讲一句离开欠我的话。咪瑞咪拉嗦，哆瑞哆拉嗦嗦。咪瑞咪拉嗦，哆瑞哆拉嗦嗦，咪瑞咪拉嗦，哆瑞哆拉嗦嗦。你袂反悔，我留恋啥会？哎，这个啥会拉嗦嗦真好。这个嗦呢，我们就唱唱这个啥哈，啥的尾音来。你袂反悔，我留恋啥会？好，接下去呢哈，咪瑞。瑞咪瑞瑞瑞咪咪瑞瑞瑞咪咪瑞瑞瑞咪咪瑞瑞，再一次来瑞咪咪瑞瑞瑞咪，然后再半拍哦，所以这个咪这两个咪呢哈要唱一拍。瑞咪咪瑞瑞停，哎，这里还有一个瑞呢，瑞咪咪瑞瑞二三，拉嗦咪拉嗦咪拉嗦咪。拉嗦哦咪，哎，如果这个不清楚的嗦唱成哦，那就不会觉得怪怪的了。拉嗦哦咪，哎，对，所以我都是这样子唱啊。你唱熟了之后呢，再把这个嗦呢放掉。拉嗦咪，拉嗦咪，拉嗦咪，哎，我本来唱什么拉嗦哦咪啊，后来呢唱多了拉嗦哦咪。拉嗦哦咪，哎，唱多了之后，拉嗦咪，哎，把这个就连起来哦，这样不就 OK 了吗？好，来，你袂反悔来哈，然后我们下面唱歌词哦，来，你袂反悔，我留恋啥货，情路放我过，过一摆来，你袂反悔，我留恋啥货。情路放我过，好，后面最后这一句呢，瑞咪瑞哆，瑞咪瑞哆，瑞咪瑞哆，好，然后咪为什么我要分开？因为后面还有一个哆，这个哆呢还有拉长半拍到后面才哆哆。好，我们把每一个音都用唱的哈，把这个音也唱出来，就不会觉得有抢拍的感觉了哈。瑞。来，从这里，瑞咪瑞哆哆哆，瑞咪瑞哆哆哆，好，这个都不用唱了，瑞咪瑞哆哆，哎，就是要拉长一点就对，瑞咪瑞哆哆，好，从情路来，情路放我过。放我过，放我过，在情路，情路放我过，放我过。好，我们从呼心的人来，
有心的人啊，毋捌讲一句离开欠我的话。你袂反悔，我留恋社会，情路放我过，放我过。好，唱到这里呢，我们要反复，反复怎么样？到前一页的要唱第二行歌词，第二行歌词是什么？无需要挽回，无需要挽回。这首歌我们总共要唱2遍半，我们刚刚已经唱了第1遍的歌词，好，现在我们就来唱第2遍的歌词。老师，那后面那半边呢？后面那半边就是副歌了，副歌的都为什么在你的心肝底，有没有啊？就是这样子哈所以这首歌呢要唱2遍半。来，我们来唱第2遍歌词和后面的半遍就是副歌了来，2、3、4，无需要挽回来，1、2、3、4，无需要挽回，无需要挽回。爱无够多，听超有过，听超有，听超有过，把用个凹呢，听超有，把这个尾音唱出来，就 OK 了哈。来，爱无够多，1、2、3、4，爱无够多，听超有过，伤心三明。雨吹海誓，请你拢收回，定饮伫目睭的，目屎吞袂落。毋免你爱我，予我自由飞。2、3，1、2、3、4，停。为怎样伫你的心肝底？1、2、3、4，停。我毋是为了去咧，停停，有心的人啊，毋捌讲一句离开欠我的话。你无反悔，我留恋社会，情路放我过，放我过。我们刚刚为了翻页，所以停下来，要不然呢如果音乐是一直跑的，然后没有停放我过之后没有停，就直接又唱停。为什么伫你的心肝底？1、2、3、4，停。我毋是为了去咧，停停，有心的人啊，毋捌讲一句离开欠我的话。你无反悔，我留恋社会，情路放我过，放我过。这首歌呢好好听的这首歌，真是很好听的这首歌，情路放我过就给大家介绍完了这是詹雅雯小姐的歌曲同时词曲呢也是詹雅雯小姐一个人单纲做起来了这首歌真好听，欢迎大家呢到 YouTube 频道去点阅这个詹雅雯老师情路放我过的这个 MV 来欣赏一下呢，再回头来继续学这首歌，就会觉得这首歌更棒我们介绍给你的歌曲您还喜欢吗岳云爱唱歌，欢迎您的光临欢迎来跟我们一起开心的练习唱歌更欢迎大家到频道给岳云老师订阅、按赞并分享，您的支持就是我努力最大的动力。我们下周再见，拜拜。